好，这个啊，玉峰啊，是也是有个朋友哦，你今天都讲朋友的故事了，对，朋友多，朋友多。然后每个月被老婆用各种名目请款，大概10万块。对，你的朋友很吃不消，很吃不消，但是他还在承担当中。他希望说有一天这老婆可以幡然悔悟，主动的把钱拿出来支持家用这样子。啊，你等他等你的朋友等待老婆改变，对，等待改变。其实他们一开始我觉得我们都，那你就把故事讲细一点，好吧？其实我觉得都是一步一步的，因为他们当初就是结婚嘛，然后买一个房子，买房子我们有去参观他的家，就是进去的时候有一个小玄关，弄得蛮可爱的。那玄关放什么东西呢？放你的钥匙，放你车子的遥控器，然后呢？他们很有一个习惯，就是如果看到水电瓦斯的账单，就会摆在那个玄关。为什么？因为谁出去，你出去就会去 Seven 嘛，或者去超商嘛，就顺手拿去缴。对。然后他就说，可是这个男生朋友就说，哎，过了几个月之后，怎么都是男生在缴？一开始是女生也会帮忙嘛，因为大家都很主动。然后呢，因为水电账单的瓦斯就越叠越高，越叠越高。然后这男生就想说，好，那我也不要缴。要断水，对，接下来接到电话，因为当时装潢的时候是男生留的，在台电打来说，哎，你们到底要不要缴？不缴，我们要去断电喽。所以他想说啊，算了，他就是发狠，他就把所有的账单全部拿来，然后用成那个信用卡约定转账。对，可是我觉得这就是他错的第一步，就是他示弱之后啊，女生就知道说，哎，这应该灯头轻滚了，就开始了，就开始。你朋友示弱，对。因为他后来把账单全部拿去约定转账了，他决定放弃挣扎了，就约定转账了。然后呢，就开始就是小朋友慢慢出生了嘛，然后费用啊什么的。然后最近一个比较经典的是，有听他讲，因为小朋友一开始大的是太太那边在帮忙缴这个学费，然后小的是先生这边在帮忙缴学费。那因为慢慢的两个小孩子都在同一个安亲班，那种双语的安亲班。有一天呢，他收到了这个信封袋，他当时看到信封袋，他就开支票，然后钱就交出去了嘛。那一般来讲是大概5万多，哎，怎么变10万多？他10万多就觉得有点奇怪啊，他就打电话去问，他说你们收费方式是改变了吗？为什么突然暴增？然后他说啊，因为妈妈打来跟会计说啊，就是因为这样子分开缴很麻烦，就把它合并在一起。然后就变成说，这两个小孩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都是朋友在付，对，都是朋友在付这样子。可是这样子其实压力会蛮大的。那你朋友有跟老婆讲吗？抱怨吗？有啊，有稍微问一下啊。那老婆就是像他一样啊，怎么样？就是情绪勒索啊，而且你帮我付一下会怎么样？对。夫妻间不要计较那么多，不要计较那么多啊，就是开始有点。那后来没办法，就支票一样开了就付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朋友是因为他还有一些房子在收租，所以呢太太可能觉得说啊，太太的几间房子在收租，大概有5-6间啊，对，在台北，然后就还可以。可是其实收租，因为我常常听我朋友在抱怨收租这件事情，其实杂事非常的多，然后呢都、就是。满住当然很好啊，但是如果空窗期，哎，你还要去代看找房客，对啊，然后还要找房客，然后如果遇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，对，有时候现在的水电工人也是假日或者晚上他也不出门的，你得要自己去学习去怎么修理什么的，所以他认为冰箱坏啦，这个马桶坏啦，什么都要你啊，你全部都是自己去弄啊，你随时就是随传随到，所以收租这件事情也没有那么的简单，那么的轻松，然后再加上太太就是会有在这边用这些小。一些 小技巧，就慢慢的把这些价钱转嫁过去，其实那个压力蛮大的。他都说自己是亚历山大。那你的朋友有把房子啊、这个名字过户给太太吗？哦，他也很用心，他就是讲说好，比如说这是我太太，好，我们今天买这一间，那第一间当然是我的名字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可能跟家里拿一点头期款，第二间就买太太的，然后第三间再买男生的，第四间再买太太的，好多间，这样是不是不错？可是呢，他在卖的时候，他就都只卖太太的。男生只卖房子的时候只卖太太的。对啊。对，然后这样的话就是。因为太太也没有管那么多嘛，所以奇怪，因为地价税啊、房屋税，其实他会用不开的不同的名字会寄来，然后太太也没有在缴，所以呢，这个先生就知道说啊，反正没关系，就是他也不会知道，所以到后来就全部的房子都剩变先生的，太太的因为一直都被卖掉，对，太太还没卖完，太太的还没卖完，对，太太的还有，太太还有，还没有卖完，太太竟然卖房子被卖走了，他不知道。他也没有在管啊，他也没有在管啊。哎呦，好可怕！所以老公应该没有什么好抱怨，因为他赚到了啊。他有什么？那账单有什么好抱怨的？没有。可是所有的钱其实就是先生出的啊。不管他说就卖掉了房子，你都就可以抵10年、20年的账单。那房子卖掉至少几千万吧？
可是你还要继续买下一间啊，就是不是买下一间房名字就是老公的。买卖是两件事情。嗯，对，买卖是两件事情。所以光卖的时候，他就是不公道，不公道。这个的赚到的东西已经比付账单要占了。对了，这样子好像可以啊，对不对？好像可以。所以这位老公自己就是这样想，只是让自己不好过而已啊。哦。这样子，经过阿德老师的开化之后，我相信这个老公应该就是就会开阔了，不尝试的一个想法而已。对，那请教一下这个马律师，就是如果是婚前啊，夫妻先生买的房子，那婚后他还在收租，那个租金的收入两个人可以平分吗？当然可以。我跟你说，我们通常所谓的结完婚以后增加的财产，只有一个东西能够分得出来是不动产。不动产因为有登记在结婚前、结婚后。等到你结完婚以后，你的存款里面的账户，全部都会变成共同财产，因为钱没有名字。有些人会觉得，我跟你结婚之前，我的存折有200万，那我跟你结完婚以后呢？有一天要离婚，你说不对哦，我跟你结婚之前，我能爸妈靠掉，拍谁我？因为当你进入婚姻状态的时候，那200万带进来的时候，跟你所有的花费就困在里面了，是大水库理论，分不出来那个200万是前还是后了。所以不可以主张说。我跟你结婚之前，我是带着200万来跟你一起结婚。等到我要离婚的时候，我把那200万拿走，分不出来。现金是分不出来的，你没有办法去区分说我现在花的钱是我跟你结婚以后所赚的新台币。我结婚前带来的200万，不是我们也在花那条钱，不能。所以现金绝对是共同，一人一半。是啊，只有不动产看得出来是在婚前登记的，那这个不能分。好，那进入婚两个夫妻结婚以后的现金，通通都算在里面。